最近连续上演消失的她，有窝小猫生在了通风井里，目前有3只小猫。经常有小朋友通过窗户钻进通风井里看小猫，我们来之前猫妈也在，但小孩子进去看猫把猫给吓跑了。通风井下面深6米，小孩子万一掉下去是非常的危险。求助人请我们帮忙把小猫抓了，大猫做个绝育，再让物业把窗户封了。这种小猫比较好欺负，唯一担心的就是会受到惊吓，一激动跳进通风井里。于是，在正式行动之前进行了战略部署。我让胜哥拿着网兜守住通风口的位置，防止小猫掉下去。我和孔老师在两边负责抓。现在3只小猫都缩在石头后面，我伸手一把下去，没有抓到，黄油手了。过了一会儿，3个小猫又聚在了一起，我再次下手把一只小猫捏在了手里，另外一只往通风口窜的时候被孔老师捏在了手里。很明显，目前孔老师表现可以证明黄油已经干了。就在我们把小猫装进防空箱的时候，胜哥离开了自己的位置。你守着那天，守着那天，还有一个呢，三个。就在胜哥离开的这个空，第3只小猫不见了。我们翻遍了里面的杂物，甚至连孔老师钻进去都没有找到。这下坏了，通风井下面有个台阶，极有可能就在胜哥离开的这个位置。小猫跳下去，钻进了洞里，这下可就麻烦了。虽然我很想骂胜哥，但看胜哥非常符合我愿，没有难度也要创造难度的风格，也就算了。于是我让胜哥去拿内窥镜，准备看看管道里面小猫是不是藏在了里面。在等内窥镜的时候，我想小猫是不是从通风井里面跳了出来，于是我沿着墙根一个空调外机一个空调外机的找，果然发现了消失的第3只小猫就躲在空调外机的角落里面。于是我把小猫捏了出来，消失的这只是一只标准的小奶牛。我们之前之所以没有考虑小猫是不是在外面，是觉得它们还很小，还跳不上来，没有想到小奶牛弹跳力这么好，所以就给它取名叫弹跳力好。而这只小三花看上去是一只小梨花，其实是一只三花，所以就给它取名叫其实是个丝儿。孔老师抓到这只烟熏火燎的，像个烧糊但又没有烧透的棍子，所以给它取名叫烧糊的棍子。这3只小猫求人留下给他们找领养，我们又出发去另外一个地方。这是仓库，猫妈把一窝小猫生在了里面，一共有4只。我们来的时候猫妈也在，我们准备关门打狗，先把唯一的出口用网封死。我进去和猫妈单挑，胜哥负责前去骚扰猫妈，猫妈不堪骚扰，直冲直下，我一网下去又黄油网了，没有扣住。这下真的不是我无能，是猫妈太快了。好在猫妈冲到了网里，被求助人夹在了腿下，孔老师戴上手套把妈妈推了出来。我上前又是一网报了刚才没有扣到的仇，然后把妈妈抓进了航空箱，所以就给妈妈取名叫夹在腿下。现在开始抓小猫，小猫好欺负，可以大刀阔斧的干。依然我守门，孔老师和胜哥去翻杂物，这里堆的都是旧家具，至少有一只小猫在里面，因为我听到了有小猫的叫声。就在翻杂物的时候，突然跑出来一只，然后我又没有扣到，小猫又冲进了网里，我一把上去把它捏住提了起来，这让它今天已经黄油手了3次了。某位名人曾经说过，黄油不会干，只会转移，所以该取名叫3块黄油。抓到3块黄油，我又在外面翻了一圈，依然没有找到另外一只小猫。求助人说看到有一只钻进了仓库里面，我们开始翻仓库，果然如求助人所说，仓库里面确实有一只，是一只小橘子，被黄油一干的孔老师抓住了。求助人说他尝试抓过，抓到一只黄色的，被咬了一口又让跑了，那只咬人的就是它，抛开摸都不弹，它还是挺好看的，所以就该取名叫咬人一口。但是抓到这2只后，我们把里里外外翻遍了，甚至把沙发都割开，还是没有找到另外2只，它们消失了。最后在沙发里面翻出来了一只小猫的尸体，原来猫妈妈生了5只，这只刚出生不久就去了喵星。求助人说在我们来之前看到4只都在里面跟着猫妈妈，只是在我们来之前他们离开了10分钟，那极有可能就在这10分钟的空，2只小猫跑出去玩了。果然如我预想的一样，另外2只小猫确实是在那10分钟没人把门的空跑出去玩了。我们让求助人把另外2只关在了仓库里面，又来了，其中一只已经被他们抓住，关在了笼子里面。几天下来，仓库里面更加臭了。我准备先把笼子里面的这只装进航空箱。这只长毛小梨花在笼子里面也不好抓，速度非常快，抓到了之后还咬了我一口，它就是跑出去玩的那一只，所以该取名叫跑出去玩。现在还剩一只，是一只小橘子躲到了箱子后面，它看有危险就想跑，我从下面揪住它的尾巴，提着它的尾巴把它扔进了航空箱，所以给它取名叫提着尾巴。现在这一家整整齐齐了，按照市场价，4个孩子可以换4根猫条，他们的妈妈本来可以得到4根猫条，但我院推出了猫条换豪华绝育套餐的活动，猫妈妈权衡利弊，狠心舍弃了猫条，换取了一份豪华绝育套餐。那么现在的问题是，小猫身上又脏又臭，在废弃杂物堆里面生活，身上都是跳蚤。被领养回去的小猫体检没有问题之后，就可以给小猫驱虫；没有被领养回家的小猫，驱虫也是猫的选择。B 座项更是想让他们正大光明欺负小猫的大好时机，其他时间欺负小猫会被我骂。正好普安特赞助的驱虫药到了，这款驱虫药可驱除全猫体内外12种寄生虫，可驱虫曝光，成分温和，刚好适合小撩妹到家后的首次驱虫。最近普安特还联合抖音发起猫学长毕业季的活动，帮助小流浪从流浪生活中毕业，教导了如何科学安全的去收养流浪动物。这个活动很有意义，可以增强大家科学救助的意识。几只小猫做完驱虫之后，我们收到消息，通风井里的猫妈妈进去了，被求助人关上了窗户，关在了里面。于是我们紧急出发。这2窝让我黄油手了3次，我准备找回颜面，和猫妈妈单挑。够了。